2006年的3月底，有一次机会，牧师就邀请我一起到南部的教会去服事。在回程的路上，杨牧师就告诉我说，他要离开母会，要到外面开拓教会。是我就告诉牧师说，我会放在心里面祷告。祷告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很清楚知道神要带领我也一起去开拓教会。我把教会成立之前的3个礼拜左右，我带了当时的小组的弟兄姐妹，大概有12个人，我们就一起到韩国祷告山去。在一个刘达芳牧师他的分享的里面，最后呼召他说，你们弟兄姐妹愿不愿意把你的真党的香膏给献出来。美玲姐哭着走出去，她哭到不行啊。那回来我就问她说，你怎么了？她说，我决定把你献出去给神使用。想回到教会开拓的第一天，那牧师就讲到说他领受的呼召，我们要建立一个 mega church。 所以其实10年，那我们1500个、1600个弟兄姐妹在一起聚会，当然一方面开心，其实一方面其实我们叫做有点不满足，因为神给我们是一个 mega church， 所以其实我们一直跟神祷告要更多。可是我在祷告的当中，神一再的告诉我，就是建造门徒，建造门徒非常的重要，不是10万个只是在那边聚会的信徒，不是耶稣的粉丝，而是真正忠心跟随主的门徒。所以我们就要一步一脚印，很扎实的带出门徒出来。今年我开始带牧区的弟兄们，开始带他们一个月要他们一次来晨祷。那同时我们在看一本书，叫做《爸爸领导学》。那我们在学习怎么做一个好的夫妻。因为我看到的是，如果这个属灵的头真的他把这个角色扮演好的时候，好，我为他的家庭祷告，为他的孩子祷告，这个家庭肯定充满盼望。那每一个家庭，如果在区里面的每一个家庭都是这样子，我相信教会肯定要大复兴了。